好 ，Hello， 我是来自的小红雕出行伙伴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坐上全新上市的马自达 CX-30，去往我们的下博物馆。好，好耶！来到刘三姐文化印象。你好，在这里。哇、哦，好漂亮！制片厂拍的，多时尚！你看人家裤子设计的，跟那个大裆裤一样嘛。哦，现在不就有那种大张伟喜欢大裆裤吗？漓江渔火，以万家灯火的一个感觉，对吧？哦，对。哦。银丝，对，银丝，它的银丝的一种服装，有声音，对啊，就是为什么他们有歌有舞的，咱们，哦哦，哎呀，哇，呀呀呀，啊，还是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看到，刚才我给朗朗还看，我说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我一看到我们祖国强大，我就自豪。还是来自侗族之乡，他们相传传承至今，侗的声音。蝉声了，我真听到蝉声了。有蝉声。哇！但是孩子们他们可以通往不同月份的。孩子们给大家表演一个，你们猜的是三月还是五月还是九月的蝉？好。我为祖国。这应该是几月？朗朗来说一下，我给你普及一下，我也是胡说八道啊。三月的时候，我记得我小的时候，那个有声夏天的那种，叽凉叽凉，它没有那么旺盛的那，像三月到五月的那个哈。一点主见都没有，非常棒，答对了。Yeah! 接下来我们让孩子们模仿一种动物。蹲。妈，和尚跟渔民抓鱼那个鸟，大鸟啊，是肯定是鸬鹚，真的，肯定是鸬鹚，这地儿有鸬鹚，鸬鹚。刚才小朋友唱的是猫头鹰歌，好的精彩演唱，谢谢。好，其实他们今天有，所以说今天我们来到这儿呢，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团队默契的游戏。这个游戏叫做，这是别名传声，就是那东西。别人喊到的男人都来了。新综艺改名了，我们不叫《青春环游记二》，叫做《贾玲和她的男人们》。妹妹们，你们好。Hello。他的腿可能是，终于完事儿了，特别长，这是第一个哥，我来演好吗 ？One song， 一首歌，四个字儿，第二四个字儿，哥，这是一首歌，哎，吓不吓人？呀，一共四个字啊。是许愿杂谈。第二个字是，第三个字是，第三个字。啊！一首歌。点来，周深，四个字啊。修。第二个字。第三个字儿，这啥？第四个字儿，怎么还没到我？太久了吧？四个字儿，好吧？嘛呢？去吧，去吧。啊，第四个字儿。晨晨，我来演一下。但我演的不跟这四个字无关，是一首歌。只是因为在人群中多看到你呀。这是第一个字啊？这不是第一个字，这是第一句词儿。第一句词儿。第二个。少字儿啊。第三个是。
是一首歌。啊啊！曲苑杂谈。天哪！周深有一种恍然大悟的感觉。贾玲姐演的是响声响起，我说大吉。这是什么呀？不看节目的，来工作人员给学生们上题板。哦，他们写题，对他们给你们写。哇，也太适合我今天的装扮了吧！有点难。四个字。你要注意整个情节，哦、我不是表演字。你是情节。对。这是其中的一个片段。啊，片段。什么动静？真不知道。我尽力。姐。没了吗？没了呀，还有吗？有啊，好吧，演一遍嘛，演一遍太难了。四个字说。四个字，这不是在描述一个字或几个字，就是它其中的一个印象。到了，真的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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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完全不知道是什么。好了，来。Let it go, let it go. 然后这边坐，这个花花如何表现？你要注意整个情节，就它其中的一个印象。它是一个意境。这是一个境界。啊！突然。啊！那人呢？潇洒那人，你是不是知道了？哦，我知道了。看我。Let it go, let it go, when I'll rise like、动动动，就是对了。这样我试一下，我试一下啊。这个行吗？关门，帮我关。他最后那个画面。Snow go whenever anywhere. Snow go whenever anywhere. 他在演的不像吗？像，就是看那儿才。你在演什么？我最后那一下。